你本应镇守君皇山通天阁，为何出现在此？大将军属，属下知罪，但海云帆的存在必定会影响您的地位，也会影响君皇山的百年根基。此人绝不能留，擅离职守，该当何罪？擅离职守，其罪当诛。既然知罪，那你去吧。 这都是为了君皇山的大将军，将军，大将军！我君皇山军令如山，尔等既然对他效忠，那也随他去。 师傅，他从头到尾正眼都没有看你一眼啊！他从头到尾也没有看过你。你放心，碰到这样的高手，其实还是有招式可以对付的。嗯，回头我教你灵剑派的猛虎落地式。哇，就像那个迅速跳到空中落地，然后说声大爷我错了吗？是不是、啊？那是你自己的招式，你别教给我们灵剑派好不好、嗯？总之啊，以后碰到他，跑就对了。小海，这就是你们君皇山的仇家呀，是不是也太…… 好了，师父。追。 白天过，你为什么不杀了我？为什么还留着我？你今日不杀我，终有一日我会亲手杀了你。就凭你那些软绵绵的法术吗？本以为你在灵剑派待了两年会有所长进，没想到，真令我失望。